Hello， 各位好，欢迎回到这个镇长在澳洲。那因为我以前做过几期关于房地产的视频，所以最近经常有人问我，现在买房子怎么样？是不是买房子的好时机？特别是在昆士兰的布里斯班和黄金海岸。其实我个人也在思考和观望当中。最近房地产市场有点不遵循常规，特别是在这个后疫情时代不降反升。我觉得这次房子的疯涨也是很多房地产专业人士所始料不及的。但其实如果细想一下，也是遵循这个每7年涨一次的规律。不过这次来的有点急了。那么现在房价已经涨起来了，现在还是不是一个买投资房的好时机呢？如果您是第一次来的朋友别忘了点击订阅，并且打开旁边的小铃铛。我的这个栏目是一个关于澳洲生活和户外的栏目，我会每周更新。订阅我的频道，您也可以加我的微信，我拉您进我的户外群。我的微信号在我的视频最后和我的视频描述区里边。我个人认为如果您是打算买投资房，是不是可以稍等一下？为什么我持这个观点呢？我觉得有以下几点原因。第一，房子已经涨了1年的样子了，基本上已经到顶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 RBA Reserve Bank of Australia 的一份价格走势图。我们看到这个价格一路上涨，几乎要垂直了。那这个涨持续了有1年了，已经超出了所有人士的预期，特别是在疫情还没有结束的情况下。那这其实也是和澳洲持续降低利率，而昆士兰更是因为2032年奥运会的成功举办而一路走高。但距离奥运会召开还有10年的时间。根据悉尼和北京奥运会的经验，奥运会之后的一段时间是房价最高的时候，而申办成功的这个热乎劲儿很快就会过去，慢慢的就会进入一个平稳的缓慢的增长时期。那第二是最大贷款额度将降低5%，是什么意思呢？澳洲审慎监管局 APRA 已将银行用于评估贷款的利率适用性缓冲 Serviceability Buffer 上调了0.5个百分点，降至了3%。这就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典型贷款者的最大贷款额度将降低5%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您以前可以贷款100万，那么现在也就只能贷95万了。那有人说了，这5万块钱算什么呀？我自己补5万进去不就完了吗？如果您这么说您就太不了解洋人了。他们很多人不买房子，就是因为凑不齐这个首付。他们很多人手里基本没有现金，因为我以前做小区经理，管理租客，所以很了解他们。很多人就等着每周4发工资交房租。如果遇到工资晚发了，或者临时出现点什么状况，把这周的钱用掉了，那真的就没钱交房租了。然后只能以后每周多交一点，慢慢的补进来。而且这些人并不都是吃救济的穷人这就是他们的消费习惯。可以交不起房租，但是周末不能不出去酒吧，每天咖啡店不能不去。还有人说这澳洲的房产就是华人撑着呢，那您就格局太小了。根据2020年的人口普查，澳洲华人只占到人口的3.9%，虽然比以往有了很大的提升，但是在这个比例上还是很小的。所以其他人口特别是洋人还是占着绝大多数比例。所以调节这个贷款能力对房产市场有没有影响，您自己想想吧。第三我给大家做2次的历史回顾。第一次是在2005年和2007年的一次房产增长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抖妹上面关于布里斯班的房产价格走势图。我们看从2005年快速增长到2007年，价格就趋于平缓了。那到了2008年更是有2个小幅的下跌。那说起这个我倒是想起在墨尔本的一个朋友，跟我都是买的 Royal 的房子，他就是2006年底买的，正是最高点，3房2卫，价格是40万，地只有600平，而我是2007年初买的，700平的地，地理位置更好一点，42卫，价格只有42万。我们再看从2012年开始到2014年，价格一路上扬，到了2015年也就有了一个平缓区，这次倒是没有下跌。那我以前管理的小区在 Arundel， 2012年的一个华人朋友在这个小区买了一个房子，花了26万。等到2015年，小区的房子的价格涨到了27万，而到了2016年 Commonwealth Game 前后，价格一度涨到了29万。可是这之后的4-5年价格几乎没有任何的变化，直到2020年。
那第四，我觉得呀，接下来的半年，房产市场呢将逐步的进入一个平缓的稳定期。我们呢是观察呢，最近从2020年中开始快速上涨，按照1年半到2年左右的规律，再过半年，房产市场应该再次进入一个平缓区。但是呢，因为布里斯班黄金海岸呢，可能是因为申办奥运会的影响，价格呢不会跌，应该会增长放缓，然后呢小幅缓慢升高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应该就是入手投资房的最好时期了。现在因为大家都在追高，这个呢和股票是一个道理，就看您的心理承受能力了。现在房源呢非常的少，一房难求，很多房子已经到了脱离市场规律了。如果您在买房子的时候，再遇到一个 desperate 的竞争对手，房价就会被抬得虚高很多。虽然我们不能说呢，半年后这个房子会跌，但是呢，到那时候最起码会有更多的房源放出来，选择的余地呢也会更大，市场呢也不会像现在一样的这么疯狂。如果您是在去年后半年买了房子，那我真的要恭喜您了。如果没有，也不要着急，反正房价已经涨起来了，不妨再等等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我个人呢对这个房产市场最近的一个观察和思考。当然相信呢看我视频的朋友有很多都比我有经验和专业的多。那么呢，我非常希望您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，发表您对近期房产市场投资的一个看法。我这个视频呢仅仅是一个抛砖引玉。我更欢迎不同的观点，特别是持相反观点的朋友，期待大家在下边留言。好了，我们这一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